你以为你真的能够阻止得了我吗？我要带你一起去，你就能亲眼见证我掌控世界了。现在跳跳跳，嘿嘿，快跟我走。嘿，罗密欧，你觉得让我跳到半空中怎么样？这主意不错，跳啊跳啊跳！超级大力金刚手，嘿，要不再试试旋转？旋转，我喜欢旋转。呀哈！什么？罗密欧，你肯定没法让我跳舞。我也很擅长翻跟头的。城市广场，邪恶行动开始了。好了，他指向罗密欧了。那么你现在想让我干什么，罗密欧？让我好好想想。哦，对了，不是我，怎么会发生这种事情？没人愿意被别人控制，罗密欧。如果你拿了不属于你的东西，你就该还回去。你们怎么敢控制我？当夜幕坏人抱怨时，你觉得讨厌吗？当然。现在你可以帮我们把这些偷来的遥控器和内部零件都送回去了。我们也不要忘了他的第一代无敌罗密欧遥控器。嘿，这是我们直升飞机模型遥控器的。谢了，罗密欧。还要谢谢你们这次想出了这么好的主意。也要谢谢你到最后愿意听我们的意见，做个好队长。我想罗密欧已经受够了，我们可以把这剩下的遥控器和天线都送回去了。一直控制着别人这样不好，即便是个坏人。说得对。玉芝，你在那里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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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快点吧，小子，用鹰翔鸡爪把那个金话筒抓回来。鹰翔鸡爪？要怎么？那里那个按钮。啦啦啦啦啦！嘿，成功！哇哦！飞蛾们！哇哦，没摔坏吧？啦啦！讨厌的家伙们，把我的金话筒给弄坏了，这全都是你们的错！坏了？哦，这是我的错。现在谁都看不到演唱会了。不要听他的，要不是他拿走了话筒，也不会变成这样。是的，但我一开始就不应该暗示你我想开音响机的，而且我也不应该拿你们给我的这些东西。我真的很抱歉让你们为了一张票而竞争。是我们一定要让你做出选择的，抱歉猫头鹰女。我也很抱歉，你不能去，那我也不去了。没关系的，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把金话筒给拿回来。水衣小英雄该上场了。就算现在话筒坏了，你也不能把它占为己有，月之女，快把它给还回来。它即便坏了，但是它依然闪闪发光，是我的，我的，我的。猫头鹰女，一旦我们控制住了飞蛾们，你就从她手里拿回话筒。来这边，飞蛾们，你们肯定抓不到我哦。无敌飞比侠稳装术，该我了，超级猫风。哇哦！忍者们，扔掉那些水衣寿司卷们！猫小子，救命！猫头鹰女，飞比侠！我们的下一个拍摄地点，我不能在追赶夜幕忍者的同时去救我的伙伴，他是在耍我玩。猫头鹰女说的对，生气一点用都没有，尤其是生他还有飞壁侠的气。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，而且还要像方大师那样冷静。哎呀，走错了，嘿嘿嘿嘿！救命啊！伙伴们，我来了！救救我们！拜托，猫小子，快！
没事的，跑快一点就行了。超级猫速！猫小子要保持冷静，按照计划去拯救他的伙伴们。别担心，伙伴们，猫小子回来了。他现在冷静又放松，就像方大师一样，超级猫速！终点站到了，亲爱的乘客们。哦，这一路真是惊险！谢谢你救了我们。不用客气，而且我很抱歉之前对你们发脾气了，我真的是太糟糕了。没关系的，真正的猫小子回来了。谢谢伙伴们，我现在有一个主意，如果惹夜幕忍者。对，陛下，我有一个计划。等一下，我有一个更好的计划。真让人懊恼，要是我能够坚持自己的计划就好了，再加上我的无敌超能力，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，超级吸力盘。现在该实施我的计划了，你们要做的是尽可能帮我撞击罗密欧的冰道。现在准备好做冰弹球了吗？啊，嘿，或许飞壁侠的计划有点用，来吧，来撞碎这些冰吧。这些冰块人居然想要撞碎我漂亮无比的冰道！现在我要让罗密欧看看如何在冰上行走，超级吸力盘！你好，罗密欧。用我的超级吸力盘，我能在冰上走得比你更好。你在胡说！我的雪橇是由一个天才发明的，就是我，所以你这个笨头笨脑的家伙是绝对不可能打败他的。明白了。你等着瞧吧。冲啊，飞壁侠！追不上我了吧？超级大力金刚手！罗密欧，耶！是时候把你们解冻了，睡衣小英雄。哦耶！干得好，飞壁侠。接下来要怎么做？现在，神奇猫头鹰女要用她自己的猫头鹰超能力。首先，雄鹰展翅。接着，千里眼。罗密欧，你还没拿到我最喜欢的书呢。什么？抓住他，机器人！你要更卖力一点才行。把书给我，停下！你过来拿呀！不要移动，请你保持一秒钟，不要动。哇！明日闪电侠的书最终还是派上了用场。醒一醒，你这金属大块头！好，谢谢你，主人，我已经感觉好多了。猫头鹰女不是你的主人，我才是。猫头鹰女是一个天才。这件事情依我看呢，机器人摔了一跤之后，似乎变得更聪明了。是啊，很不错，机器人。现在抓住那个坏蛋，跟我们走吧！啊！快放我下来！我们来把这些书恢复成原样吧。这真是太棒了！这是我的故事书。我就觉得这本迷人闪电侠的书其实没有那么糟糕。罗明，你也喜欢看书吗？什么？不！迷人闪电侠一分出拳。蛋糕没有夜幕忍者的标志，看起来他知道会输。你在拿飞壁侠的蛋糕冒险，但我们成功了，还拿到了超棒的方大师气球。你有没有听我说话？我要办一个蜥蜴主题派对。别只想着那个，飞壁侠，等一会儿你就能看到他们有多棒了。
啊，他们端着超赞的放大式蛋糕。我真的很想要那个蜥蜴蛋糕，但是这个没有用的蛋糕好像没人要。要不这样，我们大家交换好吗？哦，才不要。嘿，好，我们交换。哦，一个放大式蛋糕。是啊，这是最棒的蛋糕了，没有比它更棒的了，尤其是当你按下这里的时候。哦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哦，这根本不是什么蛋糕，它是一个黏黏鲜奶油飞溅的蛋糕炸弹。一个黏黏鲜奶油飞溅的蛋糕炸弹。没错，当最后一根冰柱也变成蓝色时，它就会把奶油溅到四处都是。当大家想要去清理时，就一个个的全部都被粘住。谁敢破坏我的派对，这就是教训。如果所有人都被粘住，就没有人能把菲比侠的蛋糕拿回来了。我很抱歉，菲比侠，这都是我的错。我刚刚或许是鬼迷心窍了，但是现在我有主意了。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。耶！啊，该吹灭蛋糕上的蜡烛了。哦，什么人吵吵闹闹的？记住了，一个进去的获胜。我赢了。哦，那些无聊的睡衣小英雄在干嘛？等等，难道是派对游戏吗？来吧，再来一轮。这一下我抓到你了。哈，你以为你的小破车能追上我改造完成的超级忍者校车吗？哇哈哈哈哈。那辆忍者校车看上去很结实，万一我的车扛不住怎么办？我们来帮你了，菲比侠。别担心，菲比侠，我来了。哦，哈，这下惨了，我被粘住了，救我！菲比侠，我们需要你的帮助。我刚听到了什么？你们需要我帮助？这是朋友该做的，朋友之间要互相帮助。你们两个也一直在帮助我。是的，所以从现在开始，我也要帮助你们。睡衣小英雄该上场喽！机动车，如果我没有忍者校车，那我就抢走睡衣小英雄的一辆车，然后把颜色喷成忍者黑和忍者蓝。猫小子，猫头鹰女，我需要帮助。我马上来，菲比侠。我想说我的招式才是最棒的，所以我获胜了。再一次，这里没有人可以比得过我，猫头鹰女才是获胜者。嗯，飞比侠，猫小子，猫小子，快放我们下！哦不，别针，你抓住他们了。哦，要不是因为我总想着打败他们，他们就不会被抓走了。嘿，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。第一队获胜了，看讨厌的家伙们，看看我的飞蛾们运输战利品的速度有多快。嘿，人之女。你的飞蛾们不错，但是我敢肯定他们没有强壮到能够拿回那个最大的玩具，那个巨型霸王龙。什么？这简单，我会让飞蛾们帮我把这个玩具拿回来的。哦，什么？不对，你们这群愚蠢的家伙，我是要你们一起合作把霸王龙玩具拿回来，明白了吗，飞蛾们？啊，猫头鹰女，这没什么。抱歉，菲比侠，我不该对你有敌意的。
我也是，猫小子，我们都有点失去理智了。不是你们两个，这些都是我的错。我很抱歉，我把所有的事都变成了一场比赛，就只是因为我想每次都能赢。快从我身上下来，你这个大耳朵的家伙！月之女是不会放弃的。一只小鸟告诉我，我们现在应该停止比赛了，然后一起获胜。没错，把那个扇动翅膀的家伙变小，给我抓住那个家伙，忍者们！救我！准备好变小吧，水小英雄！千里眼！哇，你在干什么呢？有人在挠我痒痒！现在我们需要把一切都恢复到原来的大小。好了，我们来缩小缩小器，直到它小到消失为止。耶！水翼小英雄，一起欢呼吧！因为在黑夜，我们拯救了世界。我有办法了。那些忍者们在一起的时候比较强壮，但我们也一样啊。水翼小英雄该上场了，我已经有主意了。飞壁侠让我在四周看看，然后我就找到了这根旧绳子。你呢？一辆坏自行车，就是它了。我找到了煤气的皮球，来吧。就是这样，忍者们，舒适又贴心。嘿，忍者们，这里还有些运动器材你们没拿到哦。谁想要你们这些垃圾？你们要？哦，好吧好吧，去拿吧。你们这么强壮，一定很容易得手的。你们是强壮，但如果我们一起这样，现在你们没有那么多人了，就变得弱小了。什么？又来了几个飞壁侠？这里是最后一批了，无敌鹰翅！有这些树来挂着你们，你们哪儿都跑不了了。耶、yeah! 等等，我是说我来跟他们一起练习，不是你们水小英雄。好吧，轮到你了。来吧，忍者们，你们终于可以和他一起练习了。啊，不是一次全胜。你们几个打扰到我欣赏漂亮的月亮雕塑了。那是猫头鹰雕塑，是你偷了它。不，我确定是你送给我的。不可能，那是我的。但它更适合我，不是吗？所以它应该归我。快说，说它是我的，快说。好了，超级大力金刚手。我的天，这么飞壁侠。那个小短腿可以尝尝在力场里被冻住的滋味。没人能够进入我的月光巢，也没有人能够从我这里拿走我的月亮雕塑，因为
它是我的，我的，我的，我的。嗯，啊，哈，你拥有它的时间不多了，月之女，你赢了，雕塑是你的了，我们走啦。我就知道最后你一定会想明白的。飞壁侠怎么办？我们会救他出来，也会拿回我的雕塑。你只要走大楼的安全出口，然后从安全出口把门打开出来就行了，好吗？那我们就试试看吧。来看看，去吧，猫小子，快！一切都结束了，月之女。猫小子，这下子我能把这个小短腿，还有这只猫也放进我的月光巢里。他们会被做成精美的雕塑。现在猫头鹰女要孤军作战了，你也想成为我月光巢里的一个摆设吗？啊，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，应该吧？好吧，我真的决定把它给你了，猫头鹰。月亮雕塑是你的了，放了飞壁侠和猫小子吧。你真的说了它是我的了？它永远都是我的。飞壁侠，小心！刚才那样真是太棒了。我有点困难，但我还是得继续啊。小心前面的桥！我的天哪，实在是太高了！你别紧张，不然会掉下去的。没错，要小心点。真棒！我要让它降落了，慢慢的降落。做得好，我就知道你能行，飞壁侠。看，只要去尝试就行了。没错，飞蛾们，快点放我走，睡衣小英雄。该结束了，月之女。是的，我们拿到了月光飞船，你就没法偷更多的礼物了。哼，这不公平！我从来没有过过一个真正的圣诞节，永远都只有我一个人。什么？你总是一个人过圣诞节？天哪，那真是太悲伤了。嘿，你为什么不跟我们一起过平安夜呢？跟你们吗？是啊，我们必须把这些礼物和装饰品送回去，你能帮我们？那样大家都能过圣诞节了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好吧，我想……快上来吧，我们一起去拯救圣诞节。耶耶！啊！那群讨厌的家伙们去哪儿了？往这边，向左一点，小心点，转到灯柱了。哈！啊哈！月亮球，回这里来。不，嘿，我们怎么慢下来了？那是因为月之女的月光刺太强了。我知道了，我们需要团结一致。飞壁侠，你用你的超级大力金刚手；猫小子，你用你的超级猫速；我会用我的雄鹰展翅。真棒，干得不错，睡衣小英雄。没用的家伙。我们来刺破月亮球吧，超级大力金刚手！我们得尽快解决这件事，伙伴们。好，你们要干什么？不不不！耶！哇哦，成功了！耶，太好了！我的月亮球！震颤羽翼，我们做到了！但是玩具还散落在广场的各个角落呢，我们要把它们收集起来，放回原来的地方。什么？不，我的玩具，他们都是我的，我的，我的，我的！停下，
我是正大光明把他们偷来的，而你们还弄坏了我的月亮球。好吗？如果你不让我用跳跳杆的话，那我就用喷气背包吧。不，飞皮侠，小心点，喷气背包真的很危险。这样飞壁侠真的会受伤，我应该让他用跳跳杆才对。小狮子帮我！别担心，猫头鹰女，我会帮你解开的。现在好了，无敌鹰翅。猫头鹰女，那个喷气背包实在太难控制了。哈，我终于拿到我的喷气背包了，现在我要开始掌控世界。好了，我该从空中粘液清洁器开始，还是挤压器开始？哦，等等，我的计划是用喷臭装置。我罗密欧真伟大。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我有个好主意。真的吗，猫小子？所以说你还要再用跳跳杆，对吗？不。我知道我没有飞壁侠掌控的好，水翼小英雄该上场了，这次轮到他了，真是太棒了！跳上来，猫小子，我们一起用跳跳杆吧。我们出发。好了，现在去寻找完美烟囱放臭器了。出发，水翼小英雄。记住，猫头鹰女，不要冲动。该你了，猫小子。等待，你们知道我会的。好了，我的扑鬼助手，更多枕木，还要更多。无敌猫跳。现在轮到我了，简直轻而易举。你干的实在是太棒了。什么？快住手，水翼小英雄。太晚了，罗密欧，飞壁侠，快堵上那个扑鬼助手。我要超级吸力弹，你们大家都抓住我。我做到了，超级大力金刚手。我们该怎么找到一辆隐形的车呢？容易，无敌飞壁侠伪装术。如果看到鸡蛋悬浮，就说明它在隐形的东西上。猜猜是谁拿鸡蛋砸了机动车呢？是罗密欧。你说的对，让我们去找悬浮的鸡蛋吧。千里眼，找到了，但是好像变得更加难闻了。再怎么样也不会比罗密欧弄破那个超级巨型蛋之后更臭了。好了，睡衣小英雄，我们必须要在事情发生前阻止罗密欧。现在我们找回了飞壁侠机动车，我们来给罗密欧展示一下他能做什么。再多吸收一点恶臭吧，恐龙蛋，这将会变成有史以来最臭最臭的蛋。看来吸收的差不多了。你们阻止不了我，讨厌的家伙们！是时候放出这个恶臭蛋。飞壁侠机动车变形，我接到了。哦，天哪，他又跑了！第二次就没那么幸运了。
水一小英雄。哦不！飞壁侠，你在干什么？扔得不错，水一小英雄，来接接看我速度最快的球吧。飞壁侠，你不能让那个蛋破了，我想到一个主意。飞壁侠机动车喷水，干得漂亮，飞壁侠！不，我一定要撞破那个蛋。